今天上海一如既往的热，明天就要入伏了啊，所以今年的入伏天啊，必然是非常炎热的一个伏季啊。全世界不仅是上海外滩呢、啊，连全世界也都是这样的一个状况。为什么呢？全世界的这个热啊，确实是很惊人的，据说是十万年啊，我们十万年才有这么一次的。这是拜厄尔尼诺现象所赐啊，啊，目前全球的高温是相当的厉害啊，啊，这种高温之下呢，上海目前啊也是很多地方呢啊非常的炎热啊，还有大雨，今天就是雷阵雨，强烈的雷阵雨，非常的厉害啊，在这样的一个雷阵雨天气里面呢，确实啊生活的非常的不容易啊。当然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全球啊，目前都是处于这样的一个高温状态啊，上海其实算不得特别的高温，目前看来的话，整个大陆的内部以及这个欧洲还有中亚地区都非常的炎热，北美地区当然东南亚非洲啊中东啊这些地方就是传统的炎热。比较令我奇怪的是这个俄罗斯，俄罗斯这一大片也是非常的炎热啊，所以你有什么度过这个酷暑的良方呢？欢迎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告诉大家。